来奋斗，美丽的前景伫咱兜。各位乡亲朋友，如果在咱失业，紧去莫是天公袂互咱磨练心智的考验，咱更加着爱半开乌云，等待当兵入厝礼美时的时机，大家拍拼接近，献土千春城。最后，阮全体学员为大家献唱一首《春风大声》。当兵入厝礼明时，清风吹来笑意，风风见我人意，都爱悄悄掠歌词，花开笑笑时，乱道天你照当兵。春风刮声，吹咱快乐好春天。夜来声天在堂前，欢喜我年贺春天，江水悠悠浪天，春风吹新鲜，千里新鲜，风江天，情花香。千万人山水行，带人温暖的心情。大花的田野走人影，将咱行出门后行。有咱陪山岭，同进同行，唱歌声。最近天空青春香。各位乡亲，阮今日演出到这接近尾声，在此为各位乡亲慎重介绍，今仔日演出的剧本编写以及指导老师，阮园林社区大学梁淑玲梁老师，互阮掌声鼓励。台湾歌谣为台湾歌谣，伊的开口，伊的处理，透过夜的演出，这个剧本本底有90分钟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所以切成一半起来。哦，咱伫遮咧，我要做一个真简单的介绍。其实剧本内底也阁有一首《寒梦花》，寒梦花，白无芳，冷风来摇动。你捌听无？毋捌听，也阁有唱《行船人》。透早大海斗无牛，有时行船的身躯，一只小船是阮厝。也阁有足侪新出来的台歌谣，而且拢会当去熟悉着。时间真暗，我嘛不方便阁继续讲落去，而且感谢长期合作的3位老师，李老师来，互伊这个播声吼，嘿，吼，这个阿斌、阿坚谢谢，咱马将最后的成果献互咱的校长以及所有的工作人员。